犹如从书友中出毛发一般独自而去。那么这个呢，就是这里面宝智仁波切写这本书的时候，就是在藏区里面呢，那个牧区的生活中经常发生的这些的事情做的那个比对比较多。所以呢，就是牧区有那个酥油嘛，酥油是从牛奶里面提炼出来的嘛。然后酥油里面呢，就是有的时候常常也是会有一些毛，因为牦牛跟那个牛奶、酥油这三个是直接的关系嘛，所以就是牛的毛。那么在书当中呢，看那个毛是非常清楚，所以就是它一根一根的出来的时候呢，毛也是出来的时候不会沾酥油的，它就是这样独自出来一根。就像这样，我们在这个时间当中呢，就是在很多亲戚在一起，很多的那个眷属在一起。比喻或是例子。例子啊，好，比喻。纵然是寿谦僧人的上师，那么这个下面呢，继续讲的就是好，那继续念啊。虽然是寿谦僧人的上师，也不能带着一个弟子。即便是数万部落的首领，也不能带着一个仆人，哪怕是只有南瞻部洲一切财产的主人，也无法带走一针一线，甚至自己所珍爱保护的身体也要舍弃。有些人虽然活着的时候身着绸缎，胡云插酒，身居高位，美如天人，但他们的身体似乎也只是一具尸体，东倒西歪地放在那里，令人见而生畏。见而生畏之尸体，本为现在是身体死后用绳子捆绑，用布幔遮盖，以砗石电烤，将其挽扣于枕边。无论活着时如何可爱端严的人，此时都将成为悲惨至极、令人发傲之处。以前在世时，在层叠舒适的床上，身穿温暖高皮，头枕柔软皮毛，甚至睡觉醒后稍有不适就要左右翻转，但死后只是在身下添上一块石头或者草皮，头上布满灰尘。现在有些医家著述认为，好，这个上面呢讲的都是在藏区的一些处理尸体的方式，这些方面呢大家应该也听得懂。但是呢，现在可以大家怎么说呢？我们思维的时候怎么去思维，就是按照在这边的当地的处理尸体的方式去想。那也一样的，差不多的。这里面就是宝智仁波切所讲的，在藏地的处理尸体的方式是尸体是用绳子捆绑，尸体是必须的要绳子绑起来，不然的话它就会怎么说呢？也会出，而且味道也是非常严重。所以因为就是为了把尊者说的所谓的尸体，一提到尸体的时候，大家都非常感受到那种恐惧的那一个是现在的我们自己的身体。所以在每一个人的身体就是一个尸体，所以所谓什么时候会变成是明年或者什么时候都不知道的，所以就是无常是这么的可怕。那么尸体处理的方式来说的话，就相当就是藏区就是放在石头上也好，泥土上也好，那么这里也一样放在冰柜里面也好。反正就是肯定不是放在那个怎么说呢？你的那个舒适的床上面所以就那个时候就感觉就不一样了。所以这些方面来说的话，就一断了气以后，
就感觉就不一样了。一断了一气以后，那这边的话就还是比较好，因为本身的这个怎么说呢，那个没有间断过这个佛法的传承，所以就是有助念啊，什么就是多长时间里面助念，然后就助念完了以后才会处理的，这些都是非常好的。因为这个时候呢，就是以佛法的这种救护是对亡者来说的就是最重要的。然后关于他的尸体什么时候动，这些来说的也是有很多很多的说法，但是这些来说的，有的时候是比较重要，有的时候也是不是特别重要。这个来说的话，就是往生者他的根据他的这种怎么说呢，执着于根据他的因缘不同，所以也是完全也没有办法定为说他什么时候是什么样，什么时候。但是一断气了，离开了这个灵魂一离开了肉体以后呢，肉体完完全全就是我们丢下的一个破乱的衣服一样。但是我们一个破乱的衣服丢下去以后，就是一直执着这个破乱的衣服的话，你心里的执着是不会断的嘛。所以就像这样的道理，所以我们有的时候就是比他杀的人，那么就是在更痛苦。有这种说法是因为执着的原因，相当于就是你没有破坏的一个衣服被人家抢走了，那你会有一个执着，或者是你已经破坏的一个衣服自己就丢下了，这两个执着完全不同嘛。就像这样的道理，所以就反正无论是什么样子，但在临走的那一天呢，就有佛法的救护跟佛法的这个帮助是最殊胜的，而且最需要的，这个才是最可靠的。所以无论用绳子绑也好，冰柜里面就是把它让它那个冰冻也好那么在处理的时候，到最后火化也好，土葬也好，其实都是完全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都是在根据自己的习俗而去做的话，没有什么不可以的。那很多人认为尸体火化的时候，就是他会不会更痛苦，或者是这些呢，就是只是我们的想法而已。他已经离开了肉体但是呢，他就是必须得要断除执着，是非常重要的。相当于就是人往生的时候，我们都说今天有一些关系，因为我们都是修行人，面对死亡是我们每一个人都是存在的一个问题，所以就说一下也没有什么关系的。那么我们在往生的时候呢，就是家人跟亲人那些不能在他的眼前，就是相当就是放不下他一样的这种痛苦感。那么尤其是那个哭的那种声音，不能让他听到。这些来说的话，就是原因是什么呢？不能让他有任何可以产生执着的因素，所以让他安心的走，这样才是最好的。那么家人非常痛苦的，相当就是也是有些习俗是说，在他的这个饭桌上，然后就是在饭碗里面倒弄好的饭然后放在他的饭桌上，那些来说到就不是什么好的习俗。最主要他一离开了，那么让他安心的走，不要让他执着再来的话，是对你没有好处，对他没有好处。最主要是对他是没有任何好处的，因为他在这个人间当中还在执着的话，又没有自由，又执着，这样的情况下，那么就很多人变成那种中医的鬼的这个可能也是会存在的。所以这些方面来说呢，大家一定要知道，那么就一定要让他好好的走，让他好好走的一个方式来说，主要是生前他自己有没有修，这个是一个问题。第二个来说的话，就他往生以后，就帮他做气，帮他念经，帮他超度，这些都是非常重要的。现在有一些一家之主认为现在有一些一家之主认为，如果我不在了，我的家人受挨饿受而死，或者被怨地所害，或为大水溺死，因他们现在所拥有的一切财富和幸福都是
也有依靠我才得到的，所以他们不能没有我。但这些人死后，他们的尸体即使被亲友火化，或投到水中，或者丢到石头林，而后他的亲人便心安理得了。那这个部分为什么说心安理得了？因为人的一切感受都是很短暂的，人不是什么非常能够怎么说呢？那个一切想法非常持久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动物。因为当然就是他的亲人往生了，一定会非常非常的害怕，非常非常的痛苦，悲伤，这是肯定的。他心安理得，并不是说他走了我们都放心了，不是这个意思。但是他当初死的时候太痛苦了。但是呢，尸体是尸体他是一家之主也好，什么样子也好，反正是什么再珍贵的也是，反正就是一个尸体。那放的时间长就会臭那么这个部分来说的话，那到了处理的时间处理好了，心里就比较放心了，安心了。这个时间就太忙了，而且又痛苦，又好好的处理不好也不行，所以把他那个土葬也好，火化也好，圆满了一件大的事情。所以所谓的尸体呢，对人，相当就是对家人也好，亲人给的这种压力感，或者是他的这种恐惧他这种怎么说呢？那个肉体的本性就是这么恐怖的一个东西这么恶出的一个东西所以没有办法留得很久，所以就好不容易处理了，然后他就心安理得，就是这样，心里就比较放下了一个事情但并不是说是他走了以后把这些都处理好了，就他心里能够，并不是这样。那从这个开始又忙什么？忙自己继续要活下去的事情谁都不会去帮你，就是继续，就是他也放下一切，已经知道了无常了。我们的爸爸也走了，所以就是没有用。我们现在就是开始要真正的修持佛法，可以做到这种的人是比较少数的人，或者本身就是一直修行的人。除了以外呢，就从明天开始自己去要准备，就是要活下去的事情。这个拿走那么多必须他对我不好等等，这种情况师兄之间也不能有这种的想法，不能有太大的依赖。亲戚也一样亲人也一样，都是不能有太大的这种依赖感依靠都依赖不了的。这些依赖感依靠都是无常的，一切都是无常的，所以就是依赖也没有用，依靠也没有用，它这些都是会变化的。曾经是亲戚，但是不一定你去帮过很多的忙的一个亲戚，不一定他会倒过来帮你的。如果是他有心想要帮你，也许可能也是没有缘不一定得到他的帮助。所以这些来说的，就大家一定要知道，靠自己怎么做呢？是不是什么都是为了自己？然后从实践法方面，各个方面一切都是为了自己，心里不要有任何他，是这个意思吗？但不是这个。所谓的靠自己，就是我们佛法里面所讲的，都是不是实践的短暂的利益都是一切都是那个永恒性的利益。永恒性的利益是什么？从轮回的苦害当中解脱。我们是因无明产生了轮回，我们要佛一样，当初他自己依靠自己的修持，那么在这个3个大圣期间的圆满了一切福德质量，
一切智慧资粮就成佛了。就像这苦修经过的努力的，那么在修持的过程当中有多么残忍，多么痛苦，但是到最后的结果是什么样子，最后的成就是什么样子。那么最后的结果的成就呢，它就是成就以后的那几年的这种他的名声也好，威望是这样吗？不是，这他已经是这种成就了以后，他已经是解脱了生生世世的轮回，他已经获得了圆满的，就是永恒性的这种国位啊。所以我们也是追求的就是这个，不是追求的就是今生的啊。那么我现在就是要靠我自己，什么都不会靠那个怎么说呢？那个亲戚也靠不住，然后就是金刚师兄也不靠谱，上司也不靠谱，然后那个兄弟姐妹也不靠谱，所以我自己呢，就是必须得要向自己啊，为自己一切都是要付之于怎么说呢？那个有一个说法嘛，不顾一切的一切都是要为我自己好，所以就谁不高兴就不高兴，这种想法的话那不对的，这就是很自私的想法，不是说是不靠他人。在修持佛法方面，我说的就是修持佛法方面，因为我们讲的一切的利益也是要知道佛法的利益。佛法的利益是什么？永恒性的利益。佛法的利益是分为外利这两种的区别来说的话，不是在外在的利益，就是在内心的利益，这必须得要知道。外在的利益来说的话，就是相当于可以认为金钱以及实践的这种物质可以作为外在的利用，可以，但是没有内心的这种智慧的情况下，这也不容易能得到。得到的情况下，也是没有办法真正的在好的使用的情况下，那么对于自己也是不会得到怎么说呢？应当的利益。所以我们今天所讲的一切都是不是外在的，这完完全全就是内在的利益。内在的利益就是内心的这种思想的转变。那么一切法的根本就是苦乐也好，什么一切法的根本就是在这个内心的这种心念之上，这个是非常重要的。所以这个方式来说到，就佛法里面所讲的所谓的利益，就是永恒性的利益。我们要得到永恒性的利益的方式来说到，完完全全就是靠自己的，那么其他什么都不靠谱。然后有的时候就想自己就是如果是今生有点金钱或者是有点实力的情况下，那么今生在死之前都是要一直努力自己的眷属也好，比如说一个公司里面的一个公司的最大的这个领导也好，一个家庭里面的一家之主也好，都会想没有我在的情况下，那可能他们都活不下去的，会这样想，自己就是忘记修心，做供养，忘记做这种善事，一直都是不断的自己过去所造的业继续延续的下去，然后一切就是狡诈的用各种各样的狡诈的行为去怎么说呢？赚钱、努力养家或者是养一个公司等等的这些，到了你走的那一天，每一个人都想好了自己怎么过，然后就是不会有人为你做超度，不会有人为你做这个功德供养。那么你自己在中医的过程当中呢，就是这一个中医的海岸当中呢，就是自己孤零零的，就是痛苦的，就是自己。所有过去所造的一切业力都是跟着你来的。我们走的时候呢，带着就是过去所造的业力感，过去所修的善的这两个因是不会断的，这两个是永远都是跟着自己的后面。但是呢，这些果呢，就是会到了一个时间的时候呢，会出现的，就像一朵花把种子埋下了地下面呢，然后就到了时间的时候，它就会开花一样的。你的所有的善与恶这两个的这个结果是到了时间的时候一定会出现在你的身边的，所以这个是不会断的，其他的都是不会跟你走的。所以我们就要这里呢，就是可以听得出来，第一个呢，就是修行不靠他人，而且是靠自己。不然就是到了靠他人，然后就再走了那一天呢，就是你的尸体处理完了以后，他们自己就是为了他们自己做事情，不会想到你，而且不要说想到，如果是梦见你的时候，都心里都很害怕，所以就是第二天去问，哎呀，我昨天梦到我妈妈了，怎么了？她现在过得不好吗？
他也并不是你过得不好的担心，但是他自己害怕。哎呀，我妈妈是不是会不会来找我啊？妈妈很喜欢，但是那个时候就是怕你来找他。往生者梦见那个往生的人是很正常的，因为几十年的家人，相当就是有那么多的恩怨怨的这个关系啊，所以就是你梦到是肯定是正常的，但是就是时间人知识到就是梦见的时候都不太喜欢，然后就是怕不要梦见啊，梦见的话就是有相当就是有点学佛的人啊，就是相当就是这些稍微懂点因果的人去明天问上师。哎呀，上师，我昨天梦到爸爸，我梦到妈妈，怎么办？等这种，所以就是你们就可以完完全全，我们自己也可以，要知道，现在不靠自己的话，就是靠后面的那些人会不会帮我们做事情，那这个事就完完全全就没有任何的底，所以就是一定要知道，我们就可以听得到一件这个事情。第二个事情来说了，我们放不下的，比如说我们自己是一家之主，就是眷属都是对我特别好的，而且非常听话，没有办法活下去的那样，所以就是一直执着对世间法上面一直执着，没有时间做功课，没有时间去参加法会，没有时间去听课，都是一直忙这个事情，忙工作，忙家庭这些，那也是一样的道理。我们要这样去想啊，我们自己可能应该要稍微放下一些，然后就是尽量的去做一些善事，尽量的去修持佛法。对金钱上的执着也一样，对工作上的执着也一样，对家庭的执着也一样。反正好的执着，不好的执着，尤其是不好的执着呢，就是我就不要去修行，我去修行，我去那个上课，这样的时候呢，那么就怎么说呢？这些事情都是做不了啊，说没有人做啊，那样等等的那种想法的话，那肯定不行的。所以就把这些方面来说到，就尽量的去放下。放下的方式，那我们今天所讲的就是无常的法，要知道一切都是无常。死亡时无有任何变流，只有自己一人独自漂泊于中阴界，所能依靠的只有正法。所以从现在起，应当再三思维，尽力精进修持正法。所以这个部分来说到，就是那从现在是什么？从就是在此时此刻以后，都必须得要知道好好的去思维一切都是只要是依靠修持正法是最重要的，没有比这个更殊胜的。自尊自恋着扛着我